来了来了！花博子山景区欢迎您，欢迎您！来了来了！欢迎您！来了，来客人了，来了来了！花博子山风景区欢迎您，欢迎您！早知道这个样子，就去我二姨夫白骨精那里了。什么？你的衣服是白骨精啊？要是白骨精是个娘们儿。二姨，离我远点儿。啥呀？欺负新来的呀？大王，大王，大王，您去哪儿了？找您好几天了。不用管我，你们忙啊。你们在这儿干嘛呢？不是开业了吗？开业好几天了，你看，这一个客人没有啊。是因为价格吗？不是，那肯定是因为没有过路客。有。那验尸呢？验尸去揽客了。有吃有住有表演，免费限时领取。大王，这几天我们，听到风景区失败的消息，玲珑塔终于松了口气，一直被压抑的情绪也被释放了出来。他滚啊滚，就这样滚啊滚。熊猫？熊猫？最后一张了，最后一张，大哥你运气真好啊！哎，不好意思各位啊，今天票卖光了，咱们改天再来好不好？什么意思？不是，小哥，
你看我大老远的从敦煌过来，你这么大的园子也不多，我这一个。是啊，你通融一下，多放几个进去嘛。我们周末放假好不容易赶过来的，明天我也想放你们进去啊，但是酒店呢、客栈都满了，放你们进去没吃没住的，多不好啊！你说，哦，快请坐。朋友，这里没熊猫，乖啊！你们这帮搞服务的啊，为了偷懒，什么谎话都敢说。不是，对呀，什么偷懒啊？我这也是好几天没休息了，我3天没睡觉，你看我嗓子都喊哑了。他说没有熊猫，当我们是傻子吗？你看看你尖嘴猴腮的样！哎，什么尖嘴猴腮的？你这什么态度啊？你没有这个能力就不要开那个旅游区，知道吗？来，你抱孩子。哎，你跟我说话的？你什么态度啊？你一个看门的。来，我跟你聊聊。我是鸡，打你呀！小姐姐这块钱，那我帮你装一包，慢慢闻。一个妖怪能被人干成这样？颜面扫地。院士说了要与人为善，顾客至上，我也不想这样啊。歇着吧。考验人。也不知道是谁啊，非说这个山上有熊猫啊，一传十，十传百，都传到好几百里地外了。现在好了啊，全都是要来看熊猫的。你这么大客流量，那花脖子山能撑得住啊？那咱们花脖子山上真的有熊猫吗？每月鱼都巡山呐，闻所未闻。这是哪儿啊？嘉峪关呐，熊猫还……那有没有可能是有人假扮的？我自小在这山上长大，怎么会有熊猫呢？简直就是污蔑我们整个山寨。哎，不好意思，我问一下，想看熊猫的话，往哪个方向走？哎呦我去！往那儿一直走，然后看到一个标志之后往左转。哦，好，谢谢啊。今天可能有点阴天啊，不一定找得到，可以在这儿住一晚，明天再找。哎，好嘞。我们的口号是：城镇花脖子山。哎，按照目前的客流量来计算的话，不出3个月，咱们欠的饥荒就全还清了。试吃唐僧肉。对呀，按照咱们这流量，你别说唐僧了，玉皇大帝路过也得进来搂一眼。那咱们花脖子山怎么就不能有熊猫是命运吗？还是上天的考验？上峰迟迟联系不上，任务又再次出现波折，而这波折偏偏是自己造成的。大家兴奋地探讨着花脖子山的未来，只是这未来与他无关。玲珑塔有些累了，他甚至想大声告诉他们，花脖子山上真的有熊猫。可这熊猫不想待在花脖子山上。哎，这边瞧，这边看啊，咱不能白来一趟咱们花脖子山啊！我给大家科普一下我们的历史。这个花脖子山自古以来，它就是盛产熊猫的。据说几百年前还有一位大诗人路过此地，就惊叹熊猫之美，留下了诗词啊。太极分天地，黑白聚一身。若是
是我说你们，要怎么劝游客呢？套票，必须是套票。不买套票，你只能在前山逛荡，你都去不了后山。你别嫌贵，还不打折。实在不行，你就送他们一个木质的熊猫玩偶，完了吗？动动脑子好不好？我说话为什么不记录？非常不尊重你。1、2、3，闪！2、2、3，现！2、2、3，现！2、2，你现呢？刚才你又让俺闪，闪，是为了让你隐藏，你又不是真熊猫。现是为了让你出来再勾引他。虚则实之，实则虚之，兵法懂吗？滚！我给你演示一遍啊，演示一遍啊，可好了。来，1、2、3，现！2、2、3，闪！1，哎，哎呀！大王几天不吃不喝了？3天了。不应该啊！难道是长安流行的庆功仪式吗？人在一夜暴富之后，心态上难免会有一些反复，在这一点上，我是非常有经验的。我倒是觉得，大王是在提醒我们，不要只顾山寨发展，更要不忘初衷。哎，也是。拿出去！哎，我不喝。哎呦！敢问阁下去往何处？人生何处是归途？无心安处是无家。敢问路在何方？路在脚前。你也是有眼线。潜伏变反腐了？是，所以啊，上面决定继续。护京。护京行动。不过换成了温部指挥。人员上啊，有所调整，通讯方式也有改变。哎，不过都是为了保护我们尚未暴露的潜伏特工。哎呀！我就说一直联系不上。
那这个情况，我是不是可以先撤？胆儿大，胆儿大。我原本呢，也只是以为他就是愚蠢，没想到就是昏君一个。不许在背后议论大王，要不然我揍你啊！你试试。我倒是觉得，他越来越适应大王这个角色了。何以见得？有欲望才会有野心，只有欲望不断膨胀，才会不满足于现状。我推测，过不了多久，大王就会有下一步行动。不敢苟同。那如果大家的意见不统一，我倒有一计。打个赌。注意工作方法。哦，哎，太累了，传达的内容有点多。那我是不是可以撤了？啊，恰恰相反啊！新上峰特别指示，他说你在花脖子山的工作成果是超乎预期的，特意让我不惜搁置了盘丝洞的潜伏工作来协助你，做好你的通讯员。真的？是的，新上峰特意让我传话给你，他希望你保持下去，演好演真这个大王，在取经队伍到来之前，一定要掌控整个山寨，才能将他们一网打尽。特意传话给我的？那还有假？玲珑塔哥哥，这次任务呢，你肯定是头筹了。我们又是同期，以后你一定要多帮帮妹妹我。业绩好坏，可全靠你了。我不行。你行。不行。你行。不行。那行。真行啊。